主料，小米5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瘦肉、红萝卜、淀粉、糖。准备时间30分钟到1小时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，香米洗两次浸泡半小时，猪肉切小粒加点淀粉糖腌制，红萝卜刨成丝，把米倒入砂锅大火煮，煮开转小火煮到米开花，煮到粥比较浓稠，加入瘦肉，加入红萝卜，小火煮10分钟，加点盐调味即可。烹饪技巧，薏米煮粥的时候先浸泡半小时，煮出来粥更滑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